大家好，我是萝卜。看这个像不像大红灯笼高高挂？这个正在挂着灯笼的呢，就是我们的贝母了。它的名字叫花格贝母紫色。这个是在王大爷家买的，价格我不太记得了。现在长得还不错，因为我比较穷，所以我买的就很少。这一个盆我种了三个。确实也发了三个出来了，然后你看，这里已经生了小崽了。这个东西的养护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简单的。我用的就是普通的原土，拌了沙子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加了一点奥绿，用奥绿就可以了。然后给予充足的光照，就能够自己开花了，还能生崽，年复一年的，买一次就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只要你有时间的话，你也能够养成出巨大一坨来，好看吧？但这两个，这个小的还没有开花，可能也开不了，再养一养吧，可能明年能开。好了，如果你也喜欢养花的话，记得。